窄边置物柜。安装教程：首先准备好组装材料，拿出左右侧板，再找到底角顺时针旋转组装，左右侧板的2个底角都组装，将带有小孔的侧板面朝内，拿出带有电源孔位的背板凹槽面朝外，尖头小螺丝，用尖头小螺丝由内向外将背板和侧板组装起来。一块背板共有4个孔位依次组装，下方短侧板安装方式依旧如此。背板组装好的样子，现在开始组装层板，将层板与侧板的大孔位对齐，用平头大螺丝由外向内组装。每块层板有4个孔位依次安装，中间层的层板安装方式都是如此，对准侧板孔位用平头大螺丝固定。中间层板组装好后整体放倒，将底层层板对齐安装，依旧是平头大螺丝由外向内固定，整体大框架就组装好了。拿出滑轨组装到侧板上，可以抽拉滑轨的一面朝外，不可抽拉的一面与侧板组装。再次看一下师傅的演示，可抽拉的一面朝外，不可抽拉的一面与侧板的孔位固定到一起，一定要注意不要装反了。上下4道滑轨的安装方式都是相同的，组装好就是这个样子，4道滑轨都可以丝滑抽拉。现在来安装滑轨层的层板，有护栏较低的一面朝前，找到孔位与滑轨的孔位组装，层板4个孔位依次对准滑轨孔位安装。安装好后层板是可以丝滑抽拉的，下方滑轨层层板依旧如此，将层板孔位对准滑轨层孔位依次固定。装好后就可以组装门板了，这里注意门框的凹槽面朝内，门板的纹理面朝外，将门板和门框按照前面将的方向对齐，拿出门板卡扣，对准门框内的小孔依次用门板卡扣固定，需要固定门框1周，所有孔位依次用门板卡扣固定。拿出垫片、金属把手、平头小螺丝，将垫片、金属把手在门框外对准，再用平头小螺丝由内向外固定。门板组装好后就可以依次上柜了，先装进一侧柜门，另外一侧按压住小弹簧送进柜内，松手后听到咔嗒一声，组装完毕。每块门板依次安装，挂钩一放即可卡住，安装完成。